还下雪呢，王一楠。你这轱辘一会儿再下大了，你白搓了。下完再搓呗。下完再搓呗。下雪天不扫雪不没灵魂吗？哎，下雪天打雪仗才有灵魂呢。这不行，这雪打不了雪仗。为啥呢？一转身就冰碴子了都。昨天晚上一直在下雨，然后半夜下的雪，赶着下赶着就化了。生活很苦，给自己一个微笑吧。哎，现在这路面都得结冰，就这会儿了，这气温都开始往下降了。其实不算太冷，风大。白楠，我刚才扒拉姐夫直播，丽姐在那边直播，姐夫他搁牛巢里往出抠雪呢。这牛10点多了还没吃上饭呢。他那儿的雪比咱这儿大。他那边是暴雪预警。咱家这牛现在可遭老罪了。咱家牛遭罪呀、咱家牛不比他家牛享福多了。你看跟谁比？这牛给冻的一团儿。我们家的牛吃是不耽误吃，关键这里边也少雪呀。这牛现在大了，不敢使劲都蒙上，怕牛受不了，氨气太大。但是现在这个雪下的就不正经，横着下，这牛身上也都湿了。看，哎呀，到了你们遭罪的时候了，也到了我遭罪的时候了。看看。这雪，哎呀妈呀！牛巢子又翻了。这王二叔昨天来给我们又焊上的，连到这个管子上了，又好翻了。那冷的这牛小猫一咬一毛毛着。这北风溜着，这牛都冷了，趴也没地方趴呀。白楠。我刚才上母牛圈看了，我说那母牛都冻的都毛毛腰了都。那也没招。那公牛这边不行，把西边拉棚子先扣起来吧，完事东边不扣呗。那雪不往里边飘，能好点儿。雪都停了，你才想起来扣了，有啥用啊？关键是它这会儿刮风啊。刮吧，顶着吧。这本就不是该下雪的季节，但是突然下雪，这个，2021年也有过一次，那次差点把棚压倒了，比这场雪还要大。但是突然降温就打了我们措手不及，这个牛也比较遭罪，特别是小母牛可遭了老罪了。这雪现在还在下着呢，然后这牛就是冷点儿，然后身上有雪。你瞅没瞅啊？房顶上前边。前边门斗儿上面没瞅过，这老厚是吗？啊，这边那前面门斗背风雪就厚。你先整这边，这边是那个背着风，整哪边？这边呗。要不然你整那边。卡的话，你不能整塑料直接啥吗？是你整那边你不吹脸吗？你就卡子就行。卡牙子吗？整这边吧，这边你背对着好那啥嘛，好干活嘛。我们把上边这个棚的塑料布那个卡子给它卡上，然后明天如果没什么风的话，就把塑料布给它蒙住。其实我们也打算蒙塑料布，但奈何实在是干不开了，实在是干不过来了。现在雪稍稍小了点儿，能干多少干多少了，明天接着干吧。可怜的。受苦了，哎，这个雪一直下，本来天气预报现在应该已经停了，结果一直在下。这个母牛实在是太冷了，我跟我爸、我二叔，我们临时决定说拿帆布暂时先挡一下，先挡点风吧，也不知道什么时间能停这个风，这个雪。今天晚上夜间气温要接近零下10度了，怕这个牛都冻生病了。于双双还带着女儿去医院了，还在生病，事都赶到一块儿了。哎，快弄完了，去吧，去那边，那边暖和了，去。
嘿，走，往那边走，走，这，那边暖和，风不吹它就不冷。这边弄完了，将就吧，希望你们别舔，别吃这个苹果啊。养殖这点钱挣得太不易了，朋友们。这个天灾你又控制不了，只能是遇见什么问题接什么招。冻死了，真冷。收拾完也准备拌料喂牛了。今天早点弄，天气不好就早点喂，早点休息，牛也早点休息。